开船。 杨公先生，寇少爷，寇大小姐，你们三个为什么不吃？嗯，阿娘，您是不是生气了？我何德何能啊，能与三位同桌吃饭？我以心中惶恐，哪敢生气呀？ 阁主，您这是折煞我们这些小辈呀、啊！先生，你真是太谦虚了。我能和你同桌吃饭，我深感荣幸啊。叶萧的手下，原野，是你派来的。禀阁主，他拿着属下的腰牌。 自然是受了属下的差遣。好好说话。原野对属下说了一段发生在南都的故事，属下实在难以辨别真伪，所以只好请阁主您定夺。不错。 他与我说：“我这一双没用的儿女，借用云台之手和官府之手，害死了叶多主。假他人之手，害自己之人，实属离奇。属下以为，他应该是护主心切，方才胡言乱语。我已经将他处死了。阁主英明。” 一个对云台之人投怀送抱，一个竟做肮脏勾当。你俩要么先将我杀了，再来争我阁主之位，如何？阿娘，我们知错了。叫阁主。是，阁主。 是我无能，管不住你们这对孽障，才祸起萧墙。哦，南宫先生，你能说说，该如何处罚他们？此为阁主家事，又岂容我一个外人多嘴？我是问你，该如何处置？ 依属下之见，大小姐接近云台门人，应是为了知己知彼。处罚二字实在无从谈起。少主掠夺官银，初衷也是为了门中利益，只是谋事不密。你少在那儿卖些空头人情，放肆！娘，阁主，属下自知革变求新，必会引起同袍忌恨，这一日来的不过是早晚之别。 虽然目前南都局势尚不明朗，但是扬州商界已是凌渊囊中之物，何不就此将属下的产业转于少主？这样，属下也能落个逍遥自在。你休要阴阳怪气，我不稀罕你那几个臭钱。娘。娘 即日起，你停用少主印信，即刻返回江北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得过江。全部退下。属下遵命。涟漪，你留下。